家用。那现在又到了适合穿皮衣环岛旅行的季节了。那相信很多人在准备环岛的行李的时候，也一定会在烦恼说，那东西这部分要怎么放？那当然是会有人会穿着，会背着背包，然后或者是在行李上面会挂着马鞍包或者是后箱，然后甚至你的邮箱包这样子去做旅行。那我想很多人会在装了不管是后座包呢，还是马鞍包之后呢，可能会在烦恼说，那我现在到底要怎么样去上下车？那今天这一集呢，就是跟大家来讲一下说，那如果你装了后座的后箱包或者是马鞍包的时候，那你要怎么样的去上下你的重机？这样的话会是一个比较好上下车的一个做法。所以呢，如果你还不知道在装了后箱包或马鞍包之后，那你要怎么样去上下车会是一个比较轻松的一个方式。那今天这一集你千万不可以错过。那首先呢，我们先来示范一下你的机车后面在没有装马鞍包或者是后箱的时候的上车的做法。那在这个部分进行之前呢，你们要先了解一下说我们人的一些肢体的一些运动的一些角度。那比如说你的大腿，然后跟你的躯干这部分，其实你能够活动的范围大概就只有这么样的一个角度而已。然后但是呢，如果你今天是抬举的时候，你可以抬到这样子的一个角度。然后这样会有什么样的一个差别呢？就是意思是说，那如果你今天想要身体去直立的时候，然后这样子抬起来去跨过车子，基本上这样的事情是很困难的。你脚一定会去撞到你的车尾的这个部分。那如果你的脚有办法在身体躯干是直的时候，然后能够抬超过90度呢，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你骨折了。那所以呢，你为了要能够补偿说你的这个腿的部分没办法往后太多的角度，你的上半身一定要前倾，然后这时候你的脚才能够脚举起来的时候，这时候你的能够跨过的那个脚的高度呢就会比较大。那看我这边来示范一次。那一样，你要跨车的时候，最好首先握住刹车，然后脚抬起来，这样子跨过去，然后你的上半身都是倾的，然后跨过去之后，你就可以直立起来。那下车的时候也是同样的一个做法，上半身先前倾贴近油箱，然后之后跨过去，就这样。然后这样子就是一个比较简单轻松的一个正确的跨法。那下来做一下连续的一个动作，跨过去，这样子，然后起来，然后你的这部分的一个要诀就是你的上半身一定要往前倾，你的后脚才能够抬得足够的高，这样子比较容易去跨过你的车尾。那接下来示范一下，如果后箱跟你的马鞍包如果装上去之后，你要怎么样跨过车子？接下来呢，我们来示范一下307P 的 PX7S 这个马鞍包是怎么样去装的。好，那就是首先先把后座给拔起来，然后这是我事先已经去调好位置，那就是把那个松紧的部分，然后的扣具，然后把它给扣上去，这样。那因为 R1 的坐垫已经是他妈的小了，所以你在装这个马鞍包的这个绑带的时候，它的快拆的这个扣具的时候，它其实是基本上是没办法绑紧。但是你装上去的时候，它其实就会已经是固定好的。好，然后这里呢，它有2个固定的那个拉带。那后箱呢，这里就有2个钩的，就给它穿过去，一起穿过去，这样就好了。然后调到你要的适合的绑带的高度。好，另外一边也是一样。
那记得这个魔鬼毡的这个部分呢，一定要赶粘的平整，然后稍微用力压一压。那魔鬼毡这里它是有使用寿命的，如果你重复使用的次数多的话，可能就会松掉。不过还有307这边的话，它是有另外去贩售这个固定马鞍座的扣具这样。好，然后接下来这里有一个绑带。这样子紧了，装好之后，你再确定它会不会晃动，这样。这马鞍包呢，它建议是，如果你只装单边的马鞍包的话，那你的载重不要超过1.5公斤。那如果你两边的包都有装的话，你每个包可以各放3公斤的置物。那为什么呢？因为如果你装太多的时候，然后你的包的部分就会歪一边，然后所以你放的时候，尽量就是左右两边的东西的重量是尽量是比较平均的。我觉得环保旅行的包啊，其实很重要一点就是说，它一定要是防水的。那如果没有防水的话，你如果突然下雨的时候，就会变成非常的麻烦。那所以像市面上这部分的马鞍包或者是后箱的这部分啊，它可能有些的材质，当然后箱可能都有那种后箱或马鞍箱，然后他们可能有那种金属的那种。像那个当然防水的部分就会比较好，然后但是如果你是要软式的这种包，那可能的选择就是像是那种尼龙的那部分的一个材质的。那尼龙材质的话，它可能防水性就比较没有那么好，所以它可能会另外再多给你一个防水罩。那可是其实我觉得这样是蛮麻烦的话，如果说你突然下雨的时候，你还要赶快停车，然后去把防水罩给罩上去。那这时候如果你是在西滨快速道路或者是其他的那个快速道路上面的话，那怎么办呢？你总不可能突然临时停路边去装防水罩吧？那所以我觉得在防水的部分呢，307这边的这个包它是用这种 PVC 的材质，那 PVC 材质它本身的防水性就非常好，然后再来呢就是它这里就能够这样子去把它给多折这样起来，那更让你的防水性能够更提升。那像这样子的话，你的东西放在里面，就更不怕说就是会有淋湿的这个情况啦。那还有一个重点是说，它的容量的部分，它的单边大概是单个包大概是12公升的容量，它两个加起来大约可以提供24公升的容量。那这样容量可能大概就等于你一个大的背包啦。那大的背包你如果24公升的大的背包你装满的话，背在身上。其实是非常，你在长途的旅行的时候，其实是会非常累的，因为在各位知道说那个背包背在身上，压在身上的感觉，其实是会对你的骑乘的动作式的负担会比较大。好，那所以我会比较推荐说，就是如果你真的要长途旅行的话，你可以用后箱包或马鞍包，但是后箱包跟马鞍包的一个缺点就是说，你上下车的部分就会比较不方便，对吧？那这个包的话，它有2种的形式，一个是这个是前面这边它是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可以放保特瓶的，或是一些瓶子的那种袋子。那另外有一个就是那种拉链袋，那个就是平的。那我觉得这个可以放保特瓶比较实用，因为环岛旅行可能难免会想要放一些饮料嘛。那饮料或水你就可以直接插在这个里面，这样子就还蛮实用的。OK， 那它里面的空间其实也不错，因为它还有一个可以放摄影包，然后它这里还有做一个底板。它这个底板的话，它可以把你整个包的型给撑起来。那所以你在装上去之后啊，它比较能够维持说包包的形状，它比较不会说就是扁掉，然后整个浪在底下这样子。然后我觉得它的这部分的一个设计是算是还蛮不错的。但这个马鞍包的缺点呢，我觉得就是当你装上去之后，它会有一定程度的会遮挡到你的方向灯。所以你在打方向灯的时候，然后但是从
会有点被挡到。但如果你从正后方，比较没有问题。但是如果稍微角度大一点的时候，有可能就会被挡住，像这样子。好，现在示范呢，如果你现在后面装着马鞍包或者是后箱的时候，你要怎么样去上下车子会比较容易。好，那如果你照原来的第一开始的这个做法呢，你要上下车的时候，一定很容易会这边会去撞到你的那个马鞍包，这样子的话，你的方式很有可能会不小心会把车子给弄倒。那所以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做法就是一个2阶段的一个踩法。那首先呢，你可能就脚要先踩在你的那个脚踏上面，然后去垫上去。那可是你的手的部分呢，要抓住你的这个刹车，这样是一个比较安全的，让你的车子不会滑动。那虽然说，但这时候你记得一定是要是入档，然后踩上去之后，你就是垫过去，然后这时候你的脚就可以跨过去了。跨去之后，你就可以这样子，然后你的人其实是可以站在这个上面，然后这样子你就可以坐下来，这样就是不是很简单呢？好，那你要怎么样下车呢？下车的做法其实就是反过来，那就是手先握住刹车，然后起来，然后跨过去，然后下来。那这样子就可以完成说上下车的时候也不会被你的后箱或者是马鞍包这边所干扰你上下车的动作。那有人可能会说在另外一边这里也可以去上去啊。那我自己车子的时候，我觉得这样子的做法是比较不稳的，车子蛮容易会往另外一边去倾倒。所以呢，我是比较建议是从侧柱的这个地方，就是刚示范的这个位置去上下你的车子，这样会比较安全。那我现在再做一次同样的动作。第一步，握住刹车，然后踮着起来，跨过去，这样是不是非常简单？然后下来的时候，好，这样就没有问题啦。好，那今天分享到这边，那就希望各位在汽车环岛旅行的时候，能够一切的平安顺利，不会被车速照相给拍到。那就谢谢大家，那我们下次见，拜拜。